京3条最有烟火气的小街就在这里。来东京啦！我发现感受烟火气是全世界人的共同追求。在桥底下吃烧鸟，在街边喝清酒，随性又繁华的深夜食堂，满足你对夜生活的全部想象。第一条银座走廊街，在东京最贵的地段有一条开在桥底下的夜市街，在银座商业区和日比谷中央商务区之间的铁路高架桥下面。这条餐饮街有居酒屋、炉端烧、天妇罗、寿司店、酒吧、冲绳料理，还有各种烧鸟烤串。今天解锁一下，在桥洞底下吃烧鸟是种什么体验？店名叫富贵，可以说是非常接中华之地气了。店里有英文菜单，还有白板上的当日限定，以烧鸟和小菜为主，菜价不贵，炒面18块，芋头22，这个凉拌鸡胗特别好吃，只要20。烧鸟呢，基本也都在20块钱左右的一串，非常的经济实惠，3个人吃下来人均不足100。小小的店不到10桌的客人，这里就像一个地球村，聚集着全球各地的吃客，不分国籍，全世界的人都迷恋着这样街边烟火气的小店。手持酒杯，背后来来往往，熙熙攘攘。至于说口味上嘛，3个字不好吃，而且烟味重，在室外菜极容易冷掉，吃的人未免有点凉飕飕。在这条银座小街上，建议你来桥底走走，隔壁的这条大路上有非常多环境好又好吃的小店。第二条新宿私出横町，这条宽度不足30米的新宿西口小巷里有近100家居酒屋和烧鸟店，传统的灯笼和木牌，这里会让你感觉仿佛穿越到繁荣的昭和时代。私出横町翻译过来就是充满回忆的小巷，这里是深夜食堂的取景地，也是为数不多的一条战后还保留着江户日式传统料理的小街。这里几乎每一家都是不足10平的小店，各个国家的人围坐在板前，灯红酒绿，烟雾缭绕。不管你喜欢历史还是钟爱美食，私出横町都非常值得你来吸一吸这属于昭和时代的烟火气。第3条阿美横町，如果你去上野公园玩，晚上一定不能错过这条有400-500家店铺的街道，它比前2条都规模更大，火味更浓。这条阿美街说是源自美国 America， 因为2战之后呢，这里曾经是一个贩卖美军物资的黑市交易市场。现在它除了有美妆日用、零食，还有3条错落的街道都是小酒馆，站着喝酒，喝完就走。这里有中华料理、烧肉、海鲜，应有尽有。我还在这里吃到了一家超棒的寿司馆子，人均150可以吃到金枪鱼大指、海胆、乌贼、扇贝，闪着荧光超漂亮的小旗鱼，炙烤石鱼，一共7罐寿司。我看点评上有人说在这家店踩雷了，诀窍就是千万不要点套餐，套餐都是拼配好，容易不新鲜，但单点就非常的棒，性价比极高。那如果你不会日文，对英语的海鲜类名词又是磕磕碰碰，要怎么点餐呢？就是在店门口有他们的寿司模型，把它拍下来，然后点给师傅看就可以啦。东京的烟火气吸爆了，后面还有清景泽赏枫攻略、驻地市场真实测评、人均200的和牛宝藏店，记得关注。